大家好，我是带大家云吃日本的美食日报。今天来到的是京都福建，京都旅行的热门区域之一。这里有千本鸟居铺展开来的福建道和大社，有聚集了20多家酒造的日本清酒福建产区，还有一间传承200余年的老料亭鱼三楼。这3个点串起来，一天的行程就能吃能喝，还能感受满满的京都味道。福建道和大社，它是日本全国3万多座道和神社的总本宫，主祭是道和大神，象征着丰收和商业繁荣。最有名的就是那一眼望不到头的千本鸟居，组成了绵延不断的朱红色的走廊，是京都必打卡的景点之一。如果想拍到没有游客的美美的照片，那你恐怕只能起个大早。柱子的背面有捐赠人的姓名，还有日期。神社里面还有很多狐狸石像，狐狸据说是道和神的使者，这里面的绘马也是狐狸脸的形状，十分可爱。上午逛完了福建道和大社，中午来到了鱼三楼吃个午餐。嗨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这家老料亭已经有200多年的历史。1868年，支持明治天皇的新政府军和支持德川幕府的军队在福建爆发过激战。如果你熟悉新选组的历史的话，这一幕一定不会陌生。而在鱼三楼的外墙上，至今还能看到当年留下的弹痕，透着浓浓的岁月气息。走进店里是宽敞明亮的大包间，窗外就是精心打理的庭院，氛围非常的舒服。午餐既可以选择竹楼便当这样的简餐，也可以品尝正统的怀石料理。我点的是人均800的夏季怀石，以海鳗为主。前8寸的小拼盘一共是5道小菜，竹篮的容器增强了清凉感和立体感，经常会在夏季的套餐中使用。第一道是芝麻酱拌的豆皮儿和豆角，加了些柚子醋来点缀，浓郁里透出了清爽。然后是低温慢烤的和牛，油脂丰腴，入口就能化开，满嘴都是香气。还有一道是小巧的鸡蛋料理，用海鳗鱼的鱼籽和鸡蛋蒸成膏状，蛋香里混着鱼籽的鲜味。这一只是煮车虾，中间夹着味增芝士，日餐和西餐的元素混合，很是惊喜。最后是炙烤的海鳗鱼的寿司，上面放了一些乌鱼子，入口焦香绵密，乌鱼子又把鲜味推了出来，前菜的水准很高。第2道是碗物，以海鳗鱼丸为主角，配上茄子，夏季料理里常见的一对组合。茄子先经过油炸，再剥皮，放进高汤里浸渍入味。鱼丸则是把海鳗鱼和扇贝一起打成泥状，融合了2种海味的鲜甜，入口时外柔内弹，鲜美丰盈。这就是日料中最迷人的地方，季节感、口感、味觉的层次全部融进了这一碗小小的料理里。第3道是刺身的拼盘，有鲷鱼、海鳗鱼的烧双，还有金枪鱼。鲷鱼没有做熟成处理，保留了最原始的弹性和微微的鲜味，口感干净而利落。海鳗鱼用喷枪炙烤过表皮，逼出了油脂，搭配酸梅酱，酸与鲜正好合拍。金枪鱼的油脂拿捏的恰到好处，带着柔和的甜香，收尾干净，不拖泥带水。第4道是烤物，鲳鱼的右鞍烧，用酱油、味淋和料理酒调成酱汁，再将鱼身反复浸润烤制。鱼皮上切了花刀，不仅方便吸附酱汁，也让香气更加的浓郁。一口下去，鱼肉细嫩，酱香清雅。不过这一道的火候有点偏大，鱼身吃起来稍微有点柴。旁边搭配了用紫薯和百合根做成的羊羹，很出乎意料，小巧而精致，咸香之间带着一丝甜意。第5道是凉素面，高汤里带着细细的冰茶，入口清凉，用玻璃器皿来盛放，上桌的瞬间就透出了夏天的感觉。里面还有鲷鱼高汤的冻，里面包着一块车虾肉，吃的时候会在口感上多有一些弹性。素面本身细滑轻盈，很有嚼劲，上面点缀了明和丝和青柠片，增添微微的辛香和果酸，也很适合夏天。最后的主食是一锅现煮的海鳗鱼的腐饭，依然紧扣主题。加入山椒芽之后，轻轻的搅拌，米香和鱼香交织在一起，香气扑面而来。主厨提到，在古时候的京都，夏天保存条件比较差，能活着运进城里的鱼不多，
只有生命力旺盛的海鳗才能送到京都，于是留下了夏天吃海鳗的习惯。这一锅不仅点题，更像是把京都的夏日记忆煮进了米饭里。甜品是一份芒果配意式奶冻，也很西式，清甜顺口。用餐的最后，还和御三楼的第10代掌门人聊了几句。日本料理もいろんなジャンルの料理のエッセンス、テイストが取り入れられてる中で、フレンチであったり中華料理であったりイタリアンとか、スパイス料理もそうだし、いろんなテイストを、日本料理の中に、入れていってるかなと思います。はい。能感受到这家老料亭一路传承下来的不易和坚持。午餐之后，顺着小路慢慢的走，就能来到福建的酒藏街。福建因为水质优良，自古就是清酒的名产地。这一带聚集了20多家酒厂，像月桂冠呀、黄英呀这些大品牌都在这里。其中的月桂冠还把旧酒藏改成了清酒的资料馆。喜欢清酒的话，可以进去逛一逛，既能看到酿造的过程，还能试饮几款限定酒。路上还经过了一家很特别的小店，据说一次能喝到福建所有酒厂的清酒。不过今天有点可惜，刚好遇到休息日，只能下次再来。福建地区的交通很便利，可以直达京都、大阪还有宇治。这里比大城市安静，多了一份悠闲。街道和四舍带着历史感，吃一顿京料理，再小酌几杯，非常的惬意。今天也是开心的一天。拜拜。お願いします。